又要另类送给大家啊，送给妖怪的，你给我听好了，宝贝儿，你没有牌面，记住了，你就知道疯狗逼。风云再起我成神，五类主播成亡魂，一招踏入帝王门，必教尔等来做人，逼我放出这狠话，你们臭名传天下，歪歪道路脚下踏，凭啥你想做老大？鸡哥说句大实话，你没实力占天下，五大家族没有你，拿啥去跟人家比？小妖怪你太二逼，纯属是个挖掘机，天天都把油哥欺，你把粉丝当傻逼，妖怪你是疯狗逼，活该傻逼利用你，掩盖游客了不起，谁能把你看得起？歪歪主播你都骂，早晚你会被抄家，先头你是骂 IR， 后来又要骂瑜伽，骂完瑜伽人干你，调转枪头喷蓝雨，真是跟你没法比，你就是个大狗逼。